这我俩在家，你关什么干什么呀？哎，我跟你说话，你听到了没有啊？赶紧收拾一下，和我一起出去买菜啊！不要总宅在家里。我都不知道你每天在画什么，这画画轮到饭吃啊？再多画一笔嘛。别画了，我们家就不是搞艺术的，你也没那命。这事都过去那么多年了，我们既然改变不了，那我们就得认呐。快别画了，一会儿你爸，你叔回来。 赶不上做饭点了。你知道女人过了25是晚婚，再过了30呢就是晚孕吗？这女人呀，就像这青菜一样，年轻的有水分的呢就会早早的被人挑走，这老掉的发黄的叶子呀就会被摘掉。 我现在才22岁，好不好？22，我22岁的时候，你都出生了。别以为你还年轻啊，在这挑别人。就你这样的，能嫁出去？哎呀，我都烧高香喽。这回你到底又想我怎么做，你才满意呢？哎呀，前两天你叔叔的一个同事说有一个好的介绍，他就这么提了一嘴。哎，我就约了个时间，妈妈就想问问你，有什么意见吗？ 反正你们都约好了，还问我干嘛？随便吧。我做的这一切不都是为了你好吗？为了你有一个家吗？妈妈也牺牲了不少啊。你们年轻人总是说自己的感受重要，而我们不同，我们这一代人就讲究的是一个体面。那为了你口中说的体面，你的婚姻真的幸福吗？哎，多买点，吃个葱吧。 哦，好。哎，万婷，正好回来了啊，过来叔跟你说点事儿。你王叔的儿子呢？这两天回来镇上了。 他平时呢做业务也很忙的，正好这两天有时间，你们俩就见个面，就当认识个新朋友。女孩子呢就应该留在父母身边，将来以后结婚呢有个什么事儿，两家也好有个照应。可是什么？哎，是啊是啊，住的近多好啊，想回自己家呀，过条马路就到了。之前不是也都介绍过一些吗？都不太合适。 我有车有房，我和你在一起能得到什么？我家里的情况你也听，现阿姨讲过了，我们这边是赶紧希望早点结婚，然后生个男孙。我家里这边非常着急。我觉得我还年轻，还不想生孩子。啊，你会做饭吗？我妈说要找个会做饭的女孩。哎呀，我们什么阶段做什么，什么年龄呢？做什么年龄做的事儿，你也别太挑剔了，差不多得了。一个女孩子挑挑拣拣的。 你让我们做父母的还有什么面子？你将来一会儿怎么嫁得出去啊？他们一上来就问什么时候领证，我们认识也不过一杯咖啡的时间啊。我们男人天天在外面忙事业，哪有时间跟你们女人闲聊啊？反正你王叔平时没少关照我们家，他做的媒，这个相亲你必须过去。没得商量，就往说得来。搞那么大火气干什么呀？ 哎呀，你看你这穿的都是什么？简单随意不就好了？干嘛搞得那么刻意？哎呀，见过的帅小伙多了，听妈的，准没错啊，他们都喜欢这样的。
说话呀，感觉心情不是很好。难道是你妈跟你继父又跟你去相亲了？是啊，那个男的约的我，但是他自己却没来，说什么跑病。那感觉可能有什么事情耽误了吧？我觉得那也应该提前跟我说呀，害我白白等了好久。但是如果这一次能成的话，他跑业务赚的应该蛮多的。这样子的话，以后你可能不用工作哎，然后呢，就结婚之后啊，在家里带带孩子、做做饭什么的，多好呀。那又有什么好的？还不是变成家庭主妇，看别人脸色过日子。但是我们的命运就是这样子的呀。你看小慧，下个月又结婚了，得亏她妈妈拼死拼活的帮她去相亲，竟然认识了这个男生，家境挺好的。帮他家分担了不少经济压力呢，他弟弟都转去贵族学校了。可是，他也为了结婚放弃了高薪工作啊，你不觉得可惜吗？还好吧，可是他收获了家庭和爱情哎。可是爱情又不是女生的全部，多读点书不就是为了让自己的人生少一点限制吗？叔叔，妈回来了。去了这么久，这次聊得还满意吧？我有点不舒服，没见上面。不是说过不要化妆吗？那些都是化学品，不弄坏人的。网上新闻里面都说了呀，这又是化妆品用多了，会毁容的。我就是用了个粉底，涂了口。哎呦，幸亏人家没看到你这个样子，不然少不了说我们家闺女啊。办花枝招人，不就正好？以后啊，就再也不用相亲了。哎，不说了，下次注意。对，我妈妈说着，怎么回事？你们见着面了？以后，不要再操心我的事。你等等。怎么和妈妈说话了？坐下来。听你王叔说，今天下午你们俩没见面，怎么回事？你们下次能不能问清状况再问我？我坦白的告诉你，现在是你挑别人，再过几年就是别人挑你了。我已经对他很有诚意了，我先是等了他三个钟，他说他有事，还要我再等两个钟。等一下又怎么了？再说了，男人有事业心，这不是好事吗？我的时间就不是时间了。哎，你说说，这以后相亲相亲怎么相处啊？之前跟你说的你又不满意，我们做长辈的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好，跟你嫁出去我们的任务就完成了。所以我就是多余的是吗？我就成了你们急需解决的任务了。从小到大你们做了多少你为是对我好的事情啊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不说了不说了。不要以为读了几年的书赚了一点小钱就这么不厌烦地给我们说话。刚刚要不是看你叔叔在外面，我忍住没有说你。要不是我拦着啊，今天晚上的晚饭大家都别吃了。我没有。我当年要不是为了你不被别人闲言碎语，我怕你上学的时候说是没爸爸的孩子，我至于嫁给你现在这个叔叔吗？是你自己当年犯的错，你遇人不淑，遇到那个烂人，所以他才在我没有出生就逃跑了。那我现在为了自己的幸福，我谨慎一点有错吗？我为你做了那么多，你一点点都不知道感恩，还这样子跟我说话。你们催婚，你们只是为了自己的心理平衡吧？你们怕出去被别人闲言碎语，那我的一辈子就只能按照你们的意愿来行事是吗？不然就是不孝顺。那我自己的感受在你们眼里就这么不重要吗？每个人都是这么过来的。妈，人生过得怎么样不是靠结不结婚来定义的。你怎么就不能听妈妈的？难道我会害你吗？我从小到大听你们听的还少吗？婷婷啊，妈，我马上
马上就来。婷婷啊，拖拖拉拉在里面干什么呢？那我说过多少次了，不要把心思总花在画画上，要多读书啊。我知道了吗？我没有。你不要老是听你们班主任说什么艺术也能高考啊，说什么你有天赋啊，那都是骗我们报班的。我们最重要的就是再多读几年书，工作后然后再嫁人，我就为你少操点心啊。你们俩到底说完了没有？今晚是不是不吃饭了？说那么多也没有用，我现在跟你说出去做饭，你一会儿自己出来，别让人叫你啊。喂，小石。喂，婉婷，好久不见，最近还好吗？挺好的呀。我刚刚在逛美术展，他这边正在征集一些绘画作品，四月一号在平洲会有一些线下活动，还会有有名大师会过来，我觉得非常适合你，已经帮你报名了，你一定要带上你的作品来哦。真的吗？我已经把活动邀请码发你手机上了。嗯，谢谢你，小石。到时候见啊。那我这边先忙了。我和你王叔又约了新的时间，四月一号下午，这期你必须去。四月一号？怎么，你有事啊？什么事都没这个重要啊？这次你别个又给我推了啊！我同龄的同学现在都还没有大学毕业，你们却老是让我相亲，想要把我早早的嫁出去。我们身边朋友的孩子不都是这样过来的吗？怎么没有听过别的孩子抱怨呢？以前的事情不是过去了就可以抹平的，他永远会在心上留一个伤疤的。喂，哦，你好，梁校长。哈哈，哎，我是初三五班，哎，林万婷的爸爸。听说学校有春季招生，哦，我打电话主要是想问问名额还有没有啊？今天是报名截止时间，下午我在开会，还没来得及把名单报上去。林婉婷是有这个就读意向吗？啊，对对对，哎呀，太好了，刚好来得及。林校长，你帮我们报上吧。你看国家正好也在推崇职业教育，我想让他读个护理，正好我一个亲戚呢在医院上班，也让他赶快读完，将来以后也好介绍他去医院上班嘛。要不明天我叫林婉婷到我办公室问问他的意愿。你就放心吧，我们商量过了。那你孩子也同意的话，那我这边就把他的名字放进职校的名单了。啊，梁校长，啊，那太感谢了。好，谢谢啊。路都给你铺好了，你还在这里挑三拣四的，矫情。哪个孩子在成长路上没有一点委屈啊？让你读护理专业有什么不好的？我们已经给你打听过了，这个行业将来以后也是很吃香的。我只是想自己去决定自己的人生。我跟你说了这么多，你怎么还不明白啊？还翻出很多年前的事。我们所做的一切可都是为了你的幸福，为你做这么多，这下倒好，反过来好像我们要虐待你一样。
们总是用你们的标准来要求我。我从来在你们这里感受不到家的温暖。你总是抱怨，说都是因为我，你的人生才会变成这样，你的生活才会这么苦。可是我又有什么错呢？我知道你们喜欢乖孩子，所以我从小就努力的去学着懂事，去讨你们欢心。你们的所有的要求，我都尽可能的去遵从。但是以后的日子，我真的不想再一味服从了。离开家的那一刻，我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自由。在小时候，你们替我做了太多太多以为是为了我好的决定，但现如今的我早已成年，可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不管好坏，我都不会后悔自己做的每一个决定。我不想再一直活在你们的束缚里，你们看似一个普通的决定，就轻易改变了我人生的走向。我再也不想自己的命运继续被你们掌控了。小时候一直以为是我的出现让妈妈不幸，是我的出生拖累了妈妈，但其实并不是。我不是错误，错误的是不负责任的家长，在还没有做好准备的情况下就诞下一个无辜的生命。错误的是母亲那20岁遇人不淑，错误的不是我。我懂事听话孝顺没有错，不意味着我将要一辈子顺从忍让，服从你们的所有要求。这一次我要学会自己去争取自己想要的，为自己而活。